すごい何料理ですか？それは。带你们去吉田寮的活动室。嗨，皆さんこんにちは，社长带你看日本。大家好，我是社长刘洋。2周前啊，瑞典皇家科学院公布了2021年诺贝尔奖物理学奖的获奖名单。来自美国普林斯顿大学的美籍日本人真锅书郎先生成为了获奖人之一。不知道你是不是也跟社长有同样的感受啊？似乎这些年来呢，每年从诺贝尔奖的获奖名单中总能听到日本人的名字。日本政府在2001年时提出了一个雄心勃勃的目标，要在未来50年内拿下30个诺贝尔奖。该计划刚公布时啊，在全世界引起了巨大反响，也遭受到了前所未有的质疑和嘲讽。但是出乎大多数人意料的是啊，之后几乎每年的10月，日本都会传来喜讯。即便不算上真锅书郎这样已经入籍美国的日本人，进入21世纪后啊，日本已经诞生了19位诺贝尔奖获得者，平均是1年1位啊。在这些获奖者中啊，京都大学一共贡献了11位，人数上在日本乃至整个亚洲都是排名第一，是名副其实的诺奖收割机。恰巧社长也在京都大学度过了1年半的求学时光，所以呢，社长今天就来当个导游，带大家逛一逛这所日本顶级的学府，看一看京大究竟有哪些特别之处。京都大学简称京大，在日本是与东京大学齐名的国立研究型综合大学，其本部位于京都市的左京区。作为日本最高学府之一，京都大学在全球享有极高的声誉，其学术实力在最新的 QS 世界大学榜单里排名第33位。迄今为止，京大一共出过11位诺贝尔奖获得者，3位菲尔兹奖得主以及1位图灵奖得主，因此被誉为科学家的摇篮。这个就是京大的校门了。来到这里啊，社长也是感慨万千啊。恰好是整整10年前，2011年的10月，社长就是从这里走进京都大学的。记得当年第一次看到这个校门的时候啊，就觉得太朴实无华了吧，感觉好像跟他的身份有点不符，很难把他与世界顶级名校联系到一块儿。现在看来啊，社长当年是轻浮了，但是也难免啊，毕竟当年的中国大学都还沉浸在比谁家的大门雄伟的阶段。哇，这个真的很厉害啊！说京大当局要遵守约定，马上修一下吉田寮，撤回诉讼，对话再开。本来要告学校，现在是撤回了诉讼，要再起对话，然后说我们要一起保护未来的学生的学习的权利。はい。はい、大丈夫です。这个100周年石祭台纪念馆是京大的地标性建筑，于1925年建成，由京大建筑系第1任教授武田武一设计。2003年的时候，纪念馆的内部呢进行了一次大规模的改造，加入了很多现代化的设备以及最先进的免震系统，但是外观依旧保持着100年前的样子。现在呢，主要是用来举办一些国际性的会议。纪念馆前的这棵大樟树啊，也是京大的象征，据说是建校不久时就种下来，也有上百年的历史了。京大的校徽上啊，就是这棵树。这个地方呢，也是很多人来京大旅行的时候呢，一个打卡圣地。走，我们去纪念馆里看一下。这边写的是给京大学捐赠的那个牌子。我们去历史展示厅看一下。哇，这个鸟瞰图很厉害。这个地方就厉害了啊！这个是京都大学1930年经济学部当时的住宿环境，你看榻榻米的，上面还有个那个围棋啊。书架上呢还有夏目漱石的全集，还有马克思主义的根本问题，有意思啊！你看那个小书桌。说到马克思主义啊，就知道京大属于左派，有相当一部分人呢研究马克思、信仰共产主义的。就在这几个月前啊，京大的左派学生才与京都警方发生了一起挺大的冲突事件，这个啊我们等会儿再聊。1978年的电脑教育。
这位啊是汤川秀树先生，他于1949年获得了诺贝尔物理学奖，他是日本第一个获得诺贝尔奖的人，也是亚洲首位。而这边2位的田边源和西田几多郎呢，这2位都是所谓的京都学派的重要学者。京都在明治维新以前就是日本的学问之都，到过京都的人都知道啊，从银阁寺以南直至南禅寺有一条约2公里的沿河小道，河边种满了樱花树，西田和田边曾经就常在此散步，思索人生哲理。后来呢，这里就被称为哲学小道。那么何谓京都学派呢？明治维新之后啊，日本开始推行脱亚入欧，以东京大学为代表的学术界呢，就尽可能的模仿西方的学术体系。而京都大学则相反，以西田和田边为首的学者们认为啊，日本过度的崇洋媚外了，于是他们开始尝试融合东方的思想，建立了日本自己的学术体系。所以跟清华北大这种死对头还不一样，清华北大最多也就是在争谁是老大，而京大的成立，其目的就是为了制衡且区别于东大，这才是真正的势不两立。京都大学的前身是创立于1897年的京都帝国大学，时任文部省大臣的西园寺公望是参与创立此校的最关键人物之一。他对这所学校的期望是啊，在远离东京的这个政治中心的京都，建立一所以自由创新的思想探索真理的学府。西园寺年轻时曾在巴黎留学9年，而京大的首任校长木下广次早年间也曾留学巴黎4年。此2人的办学理念均来自于法国的自由思想，因此京都大学从办学之初就已经形成了个人自由的思想基础，而这种独树一帜的自由之学风影响着一代又一代的京大人。自由的学风在京大很多地方都有体现，例如抛去死板的出勤率，采用弹性质的学习系统。教授们普遍的一个观念是啊，如果说你有考上京大的实力，与其听我给你慢慢讲，自己学不是更有效率吗？学习是自愿自觉的行动，京大的特色就是要培养具有独立思考和判断能力的人。在京都大学留级不毕业属于正常现象，学校会负责提醒，但是不会整天督促。京大规定啊，本科生在入学后的8年之内毕业即可。除此之外啊，没有更多的条条框框，墨守成规呢不是京大的行事作风。同学们呢也不关心毕业后能找到什么样的工作，挣多少钱，世俗的功名利禄似乎也不是京大学生的价值取向。在这种体系下，结果就是一提起京大学生，人们的第一印象就是这人应该是个天才，第二印象呢就是这人应该有点变态。当然了，这里的变态不是贬义词，指的是京都大学的奇怪的人很多。兄弟は変人の集まり。说到京大的怪人啊，有一个故事很有名。有一次德语期末考试临近，教授宣布考试规则，可以任意携带物品进入考场，包括教科书啊、德语字典啊都可以。于是呢，一个京大学生带了一个德国人进了考场。福井谦一先生，诺贝尔奖化学奖，授奖纪念1981年12月。关于京大的另一个有趣的事情啊，就是在京大的毕业式上，那真的是妖鬼蛇神群魔乱舞的一个 cosplay 大会啊！大学毕业在日本人看来是人生中极其重要的一个时刻，于是，在毕业典礼上啊，学生们通常会穿着崭新的西装或者是华丽的和服。但京大的画风就完全不一样了，京大的毕业生典礼啊，仿佛就像漫展一般，各路牛鬼蛇神齐聚于此，展开了一场 cosplay 的盛会。听说这是门槛最高的 cosplay 大会，首先你得考上京大，对吧？然后你还得顺利毕业，弄不巧还得拿一个诺贝尔奖。这个就是京大吉田校区的北门啊，看看这个门啊，比那个南门更磕碜，是吧？社长当年就是从这个门进来，然后呢向左走，教授的研究室就在这个楼，然后你看这个门两边都是开放的，当时给我的感觉冲击就很大，就是大学完全开放，随便。你看现在这校园里人其实并不多啊，人多的时候就是上课之前，或者说那个下课之后，这个自行车川流不息啊，让社长想起来一件事儿。前几年我去国内的某个城市的某个大学去的时候，校园里禁止骑自行车，但是汽车却可以开进去。学校是给谁办的？是给这些学生办的，还是给这些行政管理人员办的？
这个就是京大的学生宿舍熊野寮。今年的6月24日啊，在这里发生了一起较大规模的冲突事件。当天啊，日本警方出动了140人对这个熊野寮进行了突袭，目的啊，据说是为了搜查可能在寮里的日本中和派活动家吉田耕。我们前面说过啊，京大里有相当一部分人研究马克思，信仰共产主义。而这个所谓的中和派，就是日本共产党第3次分裂后的产物。中和派的成员啊，大部分是学生和少数的底层工人。日本政府一直对中和派的人十分忌惮，将其定义为极左暴力集团。其实京大早在2014年就发生过一起学生逮捕警察的事件。当时京大校园里啊有搞学运的演讲，警察呢就派了2个便衣混进了学校当中进行监视，但是没有想到啊却暴露了。学生们呢合力把那个警察给抓了起来，并关在了教室里。最后啊，京都府府警出动约100多名警员，才和学生们达成和解，释放了被监禁的警察。而这次抽查的对象吉田，就是中和派中搞学生运动的。据报道啊，日本警方到宿舍楼前时啊，京都大学的学生们呢，隔着宿舍的大门与警方争执起来，要求其出示搜查令。在经过约15分钟的扯皮之后啊，警方人员终于进入了宿舍。但是由于新冠疫情的原因，进入宿舍的警察呢，还在门口排队接受了体温的检测，杀伤性不大，侮辱性极强啊。之前打球啊什么的，经常来这边。这有一个板报的一个长廊，你看这上面贴的全都是这个吉田寮的各种诉求。你看，第8次的口头辩论，在这个京都的地方法院。哦，这边还有，你看啊，说京都大学当局不要再对吉田寮的寮生进行恫吓了，不要总是说告我们告我们。其实这个吉田寮打的官司太多了，这大学一直在告学生，你知道吗？然后大学整不了这帮学生，然后就向这个地方法院去起诉，然后大学生就是说你不要起诉我们，你应该跟我们对话才是。所以才有我们刚刚开始来这个京大啊，第一幕刚进大学的时候，有一个学生在那边支了一个摊子啊，讲自己的诉求。从这个吉田校区南校区的这个应该是西门啊，从西门进来以后，这个地方就是京都大学的各种各样的学生社团活动的地方。你看啊，看上去已经是废弃的感觉，但实际上还在用。每一个门推进去，可能还有别有洞天，不知道里面什么样子。最能体现京大自由精神的地方啊，莫过于京大的看板文化了。看这些都是。记得社长当年上学的时候啊，第一次看到这些看板时啊，无论是字面意思上的尺度还是敏感度，社长啊是的确被冲击到了。大学里竟然还可以这么玩。不过后来也慢慢明白了，就像法国哲学家勒南所说的那样，没有自由思想，就没有科学，就没有真理。来到京都大学啊，还有一处地方必须要去，那就是京大自由校风的瑰宝吉田寮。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吉田寮的门前了，往里一看啊，有一帮哥们儿正在烧烤呢。すごい、何料理ですか、それは。これはね、モウイという野菜がありまして、沖縄の野菜なんだけど、モウイをね、今回の魚を煮る料理。それは素晴らしい。写真撮ってもいいですか？うん。すごい。食べてもいいですか？箸持ってくると思うんで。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適当に持ってきて。正好该吃中午饭了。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哇，社长要尝一尝京大吉田寮的学生给我做的这个东西，哇塞！他在这边支了个土锅，用他后边这个树掉下来的这些枯枝啊来点火，纯天然的。我天哪，你能想象在京都大学的宿舍里有这样的景象吗？哇！あ、すごい。ピザを焼く。
今壊しちゃったけど、本当はこういう感じで2段あって、ここでピザが焼き。すげえ。下が火、上がピザ。乗せる。先做一个登记，然后他可以让我们进去拍一下。走，我们进去看看。其实这边你看，从这个地方能看到，这是他们生活的区域。哇，这个景象。现在社长带你们去这个吉田寮的活动室，也就是食堂，有自己可以做饭的地方，搞活动啊、开 party 的地方。Oh my god！ 这边是厨房，做吃的地方，这边是这个搞活动的地方。能想象吗？大家能想象吗？这个地方就是可以出诺贝尔奖的地方啊，不可思议。这边还有这个 DJ 的地方，你看，打碟的。你看上面写了什么？你看啊，今天早上想死，但是今天决定还是活着吧。我靠，这写的。在以干净闻名的日本啊，你很难想象有一所大学的学生宿舍竟然被称作亚洲最破的学生宿舍，其实可能是全世界最破的啊。这里的房屋啊，真的是摇摇欲坠，破烂不堪啊！你看一看，走廊里呢是堆满了各种各样的杂物啊，空瓶罐啊，空气里弥漫着这种发酸的，有一点点这个二手烟的味道，还有食品的各种各样混杂的味道。它这个院子里边啊，甚至还养了一些牲畜，什么我之前来的时候还看到那个鸡在里边寻食。没错啊，这就是京都大学闻名遐迩的吉田寮。吉田寮建成于1913年，那时候日本的年号还是大正。京大的初代校长木下先生啊，为了让学生能够自主独立，决心采取学生自治的理念，让学生呢自己来管理自己，学校不插手学生宿舍的管理运营事务。这个理念啊，一直延续到现在。别看这里条件艰苦，想住进来的人啊，可一点也不少。最重要的原因啊，大概还是因为实在是太便宜了。相对于外面的租房啊，每个月至少都要4-5万日元。吉田寮的宿舍费呢，加上水电费，一个月是2500日元。现在这里面啊，大概住了120多名学生。1982年年久失修的吉田寮每况愈下，学校担心学生们的安全，单方面宣布废止吉田寮。但是没想到啊，学生们发起了反废寮活动，声势浩大的抗议校方的决策，立志要做最坚强的钉子户。结果就是啊，寮里的学生不减反增，最后逼得校方放弃了废寮计划。于是乎啊，脏乱差的吉田寮成了自由绽放，成了惊人的乌托邦。在这里啊，不仅有日常的音乐聚会、文学沙龙、麻将大赛，也会有如美食、电影、啤酒等各式各样的 party。这里住着一帮个性分明、天马行空的家伙，他们的选择不仅是一种生活方式，而且是一种我行我素的生活态度。然而，就是这又破又烂的吉田寮，100多年来走出了小说家尾井吉次郎、诺贝尔奖获得者赤崎勇等文人学者。塞万提斯曾说过啊，自由是上帝赐给人类最大的幸福之一。吉田寮就是京大学生自由思想奔放表达，也是京大个性张扬的文化孕育地。乱中有序，无为而治，也许才是这所亚洲最破的学生宿舍的内在气质。这个地方呢，就是京大吉田校区的中央食堂，很多人下了课就来这边吃饭。但是社长啊，经常喜欢买上一点吃的，去一个更有京大格调的地方吃饭。走，社长带你去。就是这个地方，在这个石祭台的后身啊，有一片比较安静的这样的场地，然后有很多的座椅。同学们呢，喜欢买上盒饭啊，买上热狗啊，买上披萨呀，自己在一个地方坐着吃，或者2个人、3个人一起。走，我们也找一个地方。我们就在这儿吧，好吧，我们就在这儿吧。相当可以。京大啊，就如同京都这座城市一样的从容自若、不紧不慢。每个学生呢，都做着自己现在想做的事情，有的醉心学术，有的年少贪玩，有的蹉跎岁月，有的且行且歌。说到这里啊，社长不禁想起了2019年，当京大1970届的毕业生吉野彰获得诺贝尔奖化学奖的时候，电视台跑去采访了他年轻时经常光顾的俱乐部的妈妈桑，也就是 Snack。妈妈桑甜蜜的回忆说啊，早在20几年前，吉野彰呢就一直说自己能获得诺贝尔奖，果然做到了呀。
季业章听到后啊，笑得像个孩子一样，多么生动又典型的京大学生的形象啊！所以你要问社长读了京大是不是就很厉害，那可不一定。但是如果说你要问京大本身是不是个好学校，社长的回答毫无疑问是肯定的。就像现任京大校长凑长博先生在今年本科入学典礼上说的那样，这是一所有着120多年历史的大学，是亚洲涌现出最多诺贝尔奖和菲尔兹奖得主的大学，是冒险活动盛行的大学，是反抗精神强大的大学。总之，如果你是一个憧憬自由的人，那么京大一定是你最佳的选择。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本期节目，欢迎订阅、点赞、评论。我是社长刘洋，我们下期再见。